大叔一觉醒来，突然发现自家阳台竟多出4颗奇怪的蛋蛋，这些蛋的大小介于普通鸟蛋与鸡蛋之间，且形状圆润，色泽斑驳，并不像市面上常见的蛋。对此，大叔心中充满了好奇与疑惑。于是，大叔决定将这些蛋带回家，亲自揭开它们的神秘面纱。在确保四周无人后，大叔小心翼翼地将这些鸟蛋打包带走，并仔细检查了鸟窝，生怕遗漏了任何一枚。为了彻底断绝鸟父母找回孩子的可能，他甚至将鸟窝整个丢进了垃圾桶，销毁了所有可能的线索。回到家中，大叔迫不及待地利用光照来观察这些鸟蛋的内部情况。透过蛋壳，他清晰地看到了蛋内蜿蜒曲折的红血丝，那是生命正在孕育的迹象，这让大叔心中充满了期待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大叔全身心投入到鸟蛋的孵化工作中，他精心设置了孵化箱，模拟出最适宜的温度和湿度，确保鸟蛋能够顺利孵化。几天后，当大叔再次利用光照检查鸟蛋时，他惊喜地发现其中一枚蛋的内部已经出现了一团蠕动的黑影，这意味着小鸟即将破壳而出。终于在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，大叔听到了微弱的破壳声，他急忙赶到孵化箱旁，只见一枚鸟蛋的蛋壳已经被顶开了一道缝隙，一只小鸟正努力挣扎着想要挣脱束缚。大叔屏住呼吸，静静地等待着这一生命奇迹的发生。经过一番艰苦的努力，小鸟终于成功破壳而出，露出了它那稚嫩而脆弱的身体。大叔仔细观察着这只小鸟，发现它的长相异常奇特，尤其是那双大眼睛几乎占据了整个脑袋，这让他更加好奇这只小鸟的品种。然而就在大叔沉浸在对小鸟品种的猜测中时，他突然起身去厨房起锅烧水。难道大叔打算将这只刚出生的小鸟炖汤不成？当大叔从厨房拿出一罐奶粉时，大家才松了一口气。显然大家这是误会了，原来大叔只是在为小鸟准备食物。他将冲泡好的奶粉装进注射器里，小心翼翼地捏开小鸟的嘴巴，将针管滴了进去，一点一点地将奶水喂到小鸟的嘴里。喂完后，大叔还低头温柔地亲吻了这个可爱的小生命，仿佛他已经成了大叔的亲生孩子。几天后，第二只小鸟也顺利破壳而出。然而遗憾的是，4枚鸟蛋里最终只有2只成功孵化，因此大叔对这2只小鸟的照顾变得更加细致入微。他几乎将所有的时间和精力都投入到了它们的身上，每隔2个小时，大叔就要为它们进行一次投喂，确保它们能够得到充足的营养。同时，大叔也满心期待着小鸟们长大的那一天能够早日到来。就这样，在大叔日以继夜的精心照料下，小鸟们逐渐褪去了稚嫩的绒毛，长出了黑色的羽毛。大叔有预感，它们长大后一定会变得特别漂亮。然而随着小鸟们越来越大，它们的胃口也变得越来越大。大叔开始为它们准备一些富含营养的豆类食物，并在投喂前用水将豆子泡软，以方便它们消化。尽管喂食的手法仍然简单粗暴，但小鸟们似乎已经完全适应了大叔的投喂方式，每次都能吃得津津有味。转眼间，2只小鸟已经长成了半大的孩子。由于它们是在大叔身边长大的，缺乏鸟父母的教育和训练，大叔决定每天抓着它们的身体锻炼飞行。很快，当初的小不点已经褪去了稚嫩的模样，身上长出了漂亮的黑白色羽毛，同时它们的饭量也变得惊人起来，每天都叽叽喳喳地吵着跟大叔夺取食物。大叔只能不断增加投喂的食物数量，以满足它们的食欲。然而看着小鸟们如此能吃，大叔却并不感到忧愁，因为他知道这是小鸟们即将长大成年的征兆。终于有一天，大叔迎来了期待已久的时刻，那便是2只小鸟首次飞翔的日子。大叔拿着相机，决定记录下这有意义的瞬间。当小鸟们展翅高飞时，那双洁白无瑕的翅膀在阳光下熠熠生辉，让大叔感到既欣慰又充满成就感。作为老父亲的他，只希望这2个小家伙今后能够一直健康快乐。虽然不知道它们是什么品种，但这并不影响大叔对它们的喜欢。最后有人知道这是什么鸟吗？评论区说说吧。